这只鸭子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就突然倒地了呢？好像头部还被重击过一样。哎，这只鹈鹕又怎么了？好端端的怎么就突然失控了呢？这种猛栽头的姿势绝对它不是在捕猎。不对，感觉它们一定是被什么东西降维打击过一样。我们来看看慢镜回放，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咱们先来看一下被爆头的鸭子。首先咱们把速度放慢一倍，哎，还是看不清。那我们再放慢一倍呢，好像有个影子经过，像幽灵一样。那我们尝试一下十分之一的速度。哎，看到没有，好像有个飞行物掠过，暴击了这只鸭子的头。但十分之一的速度呢，好像也不是特别的清楚。那我们看看是不是能从坠落的鹈鹕那儿能找到线索。哎，这次看清楚了，居然是一只身长只有鹈鹕四分之一大的鸟。它究竟是怎么做到让鹈鹕失控坠机的呢？这看起来也不像是老鹰的体型。那么这位暴击鸭头和空袭鹈鹕的凶手究竟是什么生物呢？那它就是我们今天要说的超凡猛禽游隼。哎，导播，你这是上什么图啊？导播，这导播就知道吃。哎，这回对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象。今天说的这个游隼，如果没两把刷子，就它的个头来看呢，估计真不能叫什么超凡猛禽。虽体型上没有什么优势，但它的绝技和天赋呢，让老鹰看到也得退让三分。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那看家本事呢，就是这个鸟的速度。我们知道呢，陆地上最快的动物是猎豹，海里最快的动物呢是太平洋鳍鱼，但是它们跟游隼的速度比起来，那都是小巫见大巫。那大家呢，可以猜一猜这个游隼的速度到底有多快呢？我们通过几个例子来感受一下。9毫米的手枪子弹射击出膛的速度大概是102英里每小时，但是如果9毫米的子弹和急速的游隼比赛的话呢，可能连游隼的尾巴毛都看不到。那我们坐的高铁总能追得上吧？我们通常看到的高铁呢，最快可以达到220英里每小时，但是跟游隼比起来呢，还是要稍逊一筹。到底游隼有多快呢？卖这么长时间关子，我们最后来揭晓一下谜底。当它开始俯冲的时候呢，速度可以高达240英里每小时，换成米每秒的话，大约是108米每秒。因此呢，游隼在江湖上还号称是生物界里的巡航导弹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当博尔特百米冲刺的时候呢，气喘吁吁，狂抖大腿肌肉的时候呢，大概用了有10秒钟，而这只游隼只需要一秒钟的时间。没错，一秒钟。这位女士这么一眨眼的空当，这只游隼呢就从眼前瞬间瞬移到了百米之外的地方，而等你睁开眼睛，它已经完全消失在你的视野当中了，就好像从来没有发生过一样。而给我们留下的就只剩下那只被爆头的鸭子了。那为什么游隼的速度能如此之快呢？那就要感谢我们的造物主了，赐予它一个完美的极速身体构造。一只普通的游隼也就跟一只乌鸦差不多大小，体重在1到3磅之间，而它的翅展呢竟然能够达到1米多。它们最喜欢的捕食方式呢就是空中轰炸，它们通常会从上空往下急速坠落，就像是一个空投的炸弹一样，瞬间击中猎物，导致这些猎物呢根本没有时间躲避。而它们的急速捕猎的时候呢，身体就会变成像子弹一样的形状，而它们的脚也会蜷缩起来，尾巴也会收起来。这种身体构造呢，能够非常有效地对抗空气流所带来的阻力，极大地增强游隼对于身体的控制力。跟其他的老鹰和猫头鹰的宽阔的翅膀相比呢，游隼的翅膀比较窄而尖，而且指向身体后面。宽阔的翅膀呢会造成空气的扰动，而翅膀较窄的游隼呢就没有这种烦恼。游隼的羽毛呢不会分叉，而且特别的硬，所以呢空气阻力会更小，外加游隼的胸前骨也比较大，一
因此能够支持的胸部肌肉也就更加的有力。另外呢，有隼的眼睛的特质也是相当的神奇，它不仅能看到几公里之外的猎物行踪，它的眼睛上最重要的一项装备，也是它比正常生物多一层保护层。这个自带的护目镜呢，能够在急速下降的时候保护眼睛不受损伤，而它眼睛前段呢还有一个泪腺，能够在高速运行下呢眼睛仍然保持湿润。但是如果不能在高速下正常呼吸的话，所有这些身体构造都会失去意义。假设我们下降速度跟游隼一样快的话，我们是肯定无法呼吸的，甚至肺都会炸掉。但是游隼的鼻子不一样，它的鼻腔里呢还有一根骨头，而这根骨头呢就像是飞机引擎里的入孔锥一样，能够有效地降低空气的速度，让游隼在急速状态下也能够正常的呼吸。而游隼在急速下降抓捕猎物的时候呢，它的身体加速度竟然高达 25G， 也就是25倍的自身体重。相比之下呢，只有经过特殊训练的人，比如说 F-16 的战斗机的飞行员，他呢也只能够承受9倍体重的加速度。而2018年的一份研究表明呢，一般人如果生活在超过5倍自身体重的环境中呢，就会昏迷过去。但是游隼面对 25G 25倍自身体重却能够毫发无损，所以说游隼也真的算是骨骼惊奇了。以上这些特质呢，缺一不可的造就了游隼的极速。身体装备如此之完善，难怪很多人呢都觉得他的身体真的像极了 B2 的轰炸机。而那些早起找虫吃的鸟儿们可真的要注意了，一旦被游隼盯上，可真的是九死一生了。游隼在我们的星球上呢已经生活了800万年了，而人类很久之前呢就已经开始试图驯化它们。作为猎鹰，至今中东很多国家呢还保留了这个传统。早在2000多年前呢，阿拉伯世界就有了隼的踪迹。从那时候开始，游隼被抓住之后呢，就被训练用于狩猎。然后呢，在人类捕猎遗迹之后呢，就会将它们放生。如今呢，拥有一只游隼，就好像拥有一匹阿拉伯马或者是骆驼一样，充满这个荣耀。游隼呢，已经成为了他们文化和生活的一部分。阿联酋人是如此的热爱训练猎鹰，还将游隼定为了国鸟。曾经有一张照片呢，在网络上爆红。这个沙特阿拉伯的一个王子呢，将80只游隼带上了飞机，可见中东的人们对于游隼的热爱是有多么的狂热。而人类的发展却严重的影响了这个生物的生存。由于全世界范围内大量使用这个除草剂 DDT。而 DDT 呢，通过食物链进入游隼体内后呢，会导致它们生出的蛋壳变薄，这样就导致小游隼出生率呢也是急剧降低。而现在的游隼已经是濒危的物种，好在全世界范围内的动物保护机构呢都在致力于挽救游隼。为了模拟它们在悬崖上的生存环境呢，甚至把游隼呢还引进到了城市的高楼上。而我们刚才提到的阿联酋还在2002年的时候专门出了这个游隼的护照，他们规定所有进入阿联酋的鸟类都需要这样一本护照才能通行，以免各种隼被这个非法的走私。哎，那他如果自己飞进去了那怎么办呢？当然了，我们希望这些生物在未来能够陪着我们人类一起走下去，让我们的后代呢也能够亲眼看到这只速度快到像导弹一样的游隼。好，今天我们节目就聊到这儿了，希望各位关注我们，我是大象，我们下期见。